了一个十二金钗，对，十二金钗就是指十二个 whatever 有人有名人啊，或是一些，对，所以这个很像马丹娜，可是也有人说是玛丽莲梦露，反正两个都是马小姐，马小姐。可以看一下这个美丽的艺术品。而艺术不再只是在画作上面，可以直接展示在瓷器上面。那可以讲一下，这个是用1000度还是？1300度。1300度。是这个当然这个模式机器压模，因为它出来的时候是素胚。那我们必须在上面呢加上釉料。对，然后那个釉料涂